去上海前，他们都告诉我上海有自己的沪币，叫我小心点。这也不贵呀，这么大。但其实我去了一上午，正常吃喝的话也都很平价。然后我当时就决定，从现在开始，我只吃贵的，不吃对的。不好意思，谢谢这个。他说谢谢才哥，我就不像吃这顿饭的人吗？不像。和平饭店果然奢华，而且里面有一股特殊的香味儿。我该用哪个盘子吃呢？啊？沸羊羊，你吃东西能不能斯文一点儿？这一顿一共1462块，不过确实挺好吃的。我们饭后又来了份比黄金还贵的可颂当做下午茶。让我做你的眼睛，那样你才看得清。和牙缝差不多大。去吃晚饭的时候路过巧克力店，随便挑了2块，50。我要尝尝这个。好迷你，这一盒多少钱？38吗？这是100克，89块7。再请一个这个。179块1。收手。260块的原子。干杯！这个味道还原度挺高的，上等的食材只需要简单的处理。东西很健康，所以很贵。咋了？长到舌头了。咬到舌头了，想吃肉了，想吃肉了。错了吗？吃完晚饭，我俩随便找了一个附近评分和价格都是最低的酒店。虽然这个门口有点破，但这儿有点小惊艳。迫不及待想吃了，别碰！我戴副手套。沉浸式。这空调声音这么大的吗？这空调口停辆拖拉机吧？哎，说鸡不说，你上面有亮晶晶。对，如何品尝呢？给我留的呢，你全吃嘴里了，你给我吐出来！我尝尝这把。咱俩互相投喂，这样交杯。啊？你这个真好吃，很一般，你这个。幸好我那个咬了一大口。结果晚上开空调吵得睡不着，关了又冷。早上还有人装修。坏消息没睡好，好消息我起得早，起床去看 AWE 展喽。走，这边热闹，咱们看看这儿。咱们以后的家先谋划一个，刚好看到空调。这个外观好好看。海信新风空调雪3系列C310，新风量很大，采集分分钟满屋新鲜空气，还能精准调控温湿度，就不会忽冷忽热啦。这个风吹出来好自然，好像在户外站的那种感觉。你好，哈利。风小一点。这个是海信新风空调，小养大。人家主打的就是增氧新风，不开窗户也不憋闷，而且你开新风晚上才16分贝。一晚上都不会吵。对，咱直接整一台这个回家。没想到还碰到了重庆狼队战队成员，哎，赚了赚了！我现在在犹豫要不要去买那个6000多的咖啡了。倒闭了，6000多咖啡还能卖倒闭？如果是亿元富翁，他现在会干什么呢？陆家嘴到了，开左边门。上海比我课本中学到的还要魔幻，因为你从未见到的繁华。在黄浦江前，我有一种这个年纪的我们内心渴望安稳，骨子又不甘平凡的冲动。你喜欢上海吗？喜欢，但我总感觉上海不属于我。为什么不